你好，我是趙蕭紅。我曾是一个被家暴逼到绝境的女人，无路可退时的一次反抗，讓我一腳踏進深淵，錯過了兒子整整10年的童年。我還想讓他在我懷裡那麼大，我抱着他慢慢長。高牆隔絕了世界，我以為我的人生永遠不會再亮起來，支撐我熬過來的唯有愛與希望。後來遇見秦小雨導演，我撕心裂肺的故事竟然要變成一部電影，即便我的經歷不堪回首，但如果能給和我一樣困在黑暗裡的姐妹一點微光和勇氣，或許就有了不一樣的意義。現在我站在這裡，我想把這束微小卻倔強的光分給每一個還在硬撐、還在堅持、還不肯放棄的你。希望每一個在長夜行走的人都能看見屬於自己。大家好，我是大王，我是小汪。今天我们來聊一個最近大陸熱議的話題，就是一個故意傷害致人死亡被判了15年的服刑人員，在出獄之後真人主演了一部以他自己為原型的電影。這個電影裡面，他是一個被家暴，然後最後逼到了絕境，忍無可忍，奮起反抗，失手殺夫的這麼一個可憐的母親啊。然後呢，這部電影呢去西班牙拿了國際電影獎，回來呢要在全國公映。姚晨呢還給他點讚了，汪涵啊也是出品人之一。他失手殺害的這個對象受害者，也就是他的前夫哈，他的前夫的母親和他們共同的孩子還出演了這部電影，也都是真人本色出演啊。但是經過輿論的發酵之後，現在這個女主演的賬號被禁言了，無論是微博的還是抖音的啊。那出品人沈芬也刪了關於這部電影的一個解釋的長文。姚晨呢是刪了宣傳的博文，然後我看最近他還出了一個道歉的微博哈，說沒有對這個電影的背景做詳細的研究啊，所以當時發了那麼一個推薦的博文。現在這部電影的官方賬號也刪除了，有消息靈通的人士說呀，這部電影現在已經暫緩上映了。那就這麼一部劇情電影，然後女主角還在海外獲獎了，在上映前怎麼就鬧出這麼大的動靜呢？背後到底是怎麼回事呢？這個真實的事件和案件和電影裡描述的到底有多大區別？今天我們來講個清楚。這部電影啊，名字叫做《監獄裡來的媽媽》，它的導演呢是秦小雨，出品人之一啊就是一個湖南台著名的主持人汪涵，對，制片人呢是沈芬。影片呢本來原定是2026年5月30號在全國公映，也就是說這個月底吧。電影的主演呢叫趙蕭紅，當然這是他現在在用的名字，他原本的名字呢是趙曉紅。電影的宣傳口徑啊，就是趙蕭紅長期遭受了家暴，在忍無可忍之後反抗，然後失手殺死了丈夫，隨後呢入獄了10年。出獄後啊，他就努力的重建與兒子的感情。影片還強調，這個影片是根據真實事件改編的，趙蕭紅親自出演，連婆婆、兒子都是真人上陣。對，這就是一部大女主的電影哈。對。去年，也就是2025年的9月，這部片子呢去參加了西班牙的一個國際電影節，趙蕭紅呢就一舉拿下了最佳主角銀貝殼獎。回國之後呢，這個熱度呢就一路升溫，直到2026年，今年5月，電影定檔宣傳，然後爭議呢才真正的爆開了。為什麼這個爭議爆開啊？其實原因非常簡單，就是有人去查了當年的那個判決書，一查呀，結果不得了，就發現這個判決書上寫的故事呢，跟這個電影講的故事啊，基本就是2個不同的版本了。隨後啊，這部電影在豆瓣的評分上就被鋪天蓋地的網友紛紛打上了這個1星的差評。姚晨呢也被扒出了說啊，之前給這個電影點讚宣傳的這個微博，瞬間呢也就被拉進了輿論的風暴。不止姚晨，還有這個出品人汪涵，大家知道的這個著名的湖南衛視主持人，也因為他出品人的身份被捲入這個事件。制片人沈芬啊，隨後就發了一篇長文來解釋啊，但之後呢，也是在輿論的風暴之下，他把這個長文在壓力之下給刪除了。導演秦小雨啊，在接受採訪的時候還說網友的這個網絡暴力啊，不亞於家暴。這話呀，反過來又激起了更大的反彈。目前啊，這個主演趙蕭紅的多個平台賬號已經被禁言或者消失了。這部電影啊也被暫緩上映了，但實際上有人說啊，它基本上它就不可能再次上映了。那這個真實案件到底又是怎麼樣的呢？對呀。
要搞清楚这件事兒，首先咱們得把这個情況啊，這真實案件情況說個清楚，就越細越好啊。就案發當晚啊，2009年4月15日的深夜，陝西西安就一處多戶合租的一個出租房裡面，趙小紅和她的丈夫張博因為支床的事兒發生爭吵。支床就是把這個床支起來啊。根據趙小紅她自己的供述，就是她先上了床，床呢沒有支好，然後張博就叫她下來重新支。她下來呢支了一次，然後又上床躺下了。張博呢第二次讓她起来再支，然後就爭吵就升級了，兩個人就發生了肢體的衝突。警方接警的記錄顯示，這報警的時間是深夜的11點45分，也就是說到案發前，這個丈夫啊很可能在折騰床架子，折騰到將近午夜。根據同租室友的這個證詞啊，說這個張博呀平時在家裡也是承擔大部分家務的，而趙小紅呢相對來說呢幹家務是幹的比較少的哈。就這樣的一個丈夫呢，在劇組的宣傳裡，最後他是變成了一個施暴者。當然不是說就是一個男丈夫他幹家務幹得多啊就不會家暴，不是這個意思哈。但是啊，從他們周邊的熟悉他们的人的講述來說啊，說這個張博是一個家暴者，而且經常家暴的人，這個可能性是不大的。在當天晚上，這兩個人扭打之後啊，然後趙小紅呢就退到了客廳，從桌上抓起了一把水果刀。後來當張博追過來的時候，他就持刀捅刺了他的胸部。這一刀的細節就是這樣的哈，就法醫鑑定書還是寫得挺清楚的，就是兇器啊是一把總長19厘米、刃長9.5厘米的水果刀，刺入的角度是斜向右下，直接刺入了胸腔，刺破了主動脈的根部，這非常危險啊。然後就引起了心包填塞，張博呢就當場死亡了。這裡面還有一個細節出現在這個證詞和供述裡面，就是趙小紅捅刺之後呢，她是主動把刀拔了出來。有基本醫學常識的大家知道哈，比如在電影裡面有角色呢，他的動脈啊等等一些關鍵的血管部位受到了刺傷，那這個時候呢，不要輕易的把這個相應的匕首啊或者劍拔出來哈。如果是這個劍太長，它往往是把它凹斷，而不是把這個劍拔出來，因為啊，你拔出來之後，這個會大幅的加速失血的速度，加速死亡哈。那張博他被捅之後，他其實在那一刻還吊了最後幾口氣兒。這個叫聲呢，也喊來了隔壁合租的室友呂衛兵。這個呂衛兵跑過來一看，看到張博倒在地上，然後血也流了很多嘛。趙小紅手裡還拿着這個水果刀，然後是呂衛兵撥打了110和120。這裡面有一個細節是很重要的哈，就是趙小紅呢在刀還拿在手裡的時候，是主動催促呂衛兵來打電話報警，這相當於有這個主動報警的行為。等民警趕到之後呢，他就抱着張博喊叫救人。民警呢問是誰幹的，他當場承認是他自己拿刀捅的。導演秦小雨後來在採訪中也說趙小紅她在進了看守所6個月之後才得知丈夫這個死訊，但這和上面的一些證詞是好像是直接矛盾的哈，因為醫生到場呢已經當場確認張博已經死亡了。按照出警的速度啊，趙小紅那時候大概率還在現場呢，沒有被警察帶走。那退一萬步說啊，就是他2009年4月16日被刑拘嘛，然後2009年11月12日一審進行宣判，整個流程不到7個月，期間呢還有提起公訴啊和審理的時間。就一個人已經以故意傷害致死罪提起公訴了，那她怎麼會對於這個丈夫是否被刺死毫不知情呢？這個導演的說法呢就有點不太對勁。然後咱們再看看這個法醫鑑定說了什麼。這個法醫鑑定書啊，同時也確認了一點，就是趙小紅身上沒有檢出任何的傷情，也就是說在案發當晚沒有證據證明她本人受到了身體傷害。而且根據同租室友的證詞，案發當晚她是只聽到了爭吵的聲音，還親自去敲門啊，試圖干預一下，就說你們別吵了。如果呀說當晚呢，如果雙方之間真的有劇烈的這個肢體的衝突的話，那這種啊多戶合租的出租房的格局裡面，隔壁室友不可能哈就只聽到一些爭吵聲，而沒有聽到那些噼里啪啦那種肢體的那種打架的聲音哈。還有一個細節就是這個審判書裡面確實提到了法院指派了法律援助律師，但是導演說的這個版本裡面是說他拒絕請律師，法院才給他指派的啊。就裁定書裡面沒有任何關於拒絕請律師的這個表述啊，這是導演呢可能又是他自己加進去的描述，用來渲染這種悲情啊。我們再來看看，其他的證人說了些什麼。
就同租的室友呂卫兵的证词就说说这两个人啊，婚後關係還挺好的，偶爾呢因為瑣事吵架，沒有看到過家暴情節。張博一方親屬的證詞是兩個人關係啊還是過得去，有過吵架，沒有嚴重的家暴。當然了，因為這是張博一方嘛，所以也就是說被害者一方，所以這個證詞呢不如這個同租室友跟他們天天生活在一起這個呂衛兵的證詞更有可信度啊。但不管怎麼說，呂衛兵已經證實就是他認為就沒有看到過家暴的情節。趙小紅一方親屬的證詞是這樣的，說也沒有提到家暴。你看這個娘家人也沒有提到這個家暴的。而且有沒有家暴，我覺得比較容易判斷啊，就是到時候醫生不是鑑定一下女方身上，看看有沒有傷口，或者說長期形成的那種疤痕。如果身上都沒有，皮膚都是非常完好的，一般來說也不太是會像那種長期遭受家暴的嘛。然後趙小紅本人的供述呢，也是說因為瑣事爭執發生肢體衝突，最後她拿刀捅了丈夫，沒有任何一份證詞是提到長期的家暴，也就是說在當年的這個案件的審理過程中，沒有提到過關於長期家暴的這麼一份證詞或者是講述，也沒有法醫鑑定記錄說她曾經受到過，就你剛才說那個受到過傷害，沒有任何人在當時出庭為她作證說存在家暴。對，然後而且看這些證詞，感覺下來就像是夫妻雙方當時話拱話，然後在氣頭上，女方可能是喪失理智了，旁邊有一把水果刀，她也想也沒想就抽起來就一刀刺進去，然後不巧就正好刺的位置，就導致了這個。而且他刺了之後，並沒有說選擇逃跑，而是在原地嘛。然後也是他催促室友去報警，警察來了，他還趕快喊快救人，快救人，就感覺像是一個偶發突然的事件。偶發突然，然後也挺後悔的嘛，因為而且也是失手嘛在二審的審理中趙小紅一方應該也是提出了關於家暴的這麼一個抗辯的理由。但是呢，在陝西高院在二審的裁定書裡面也是明確駁回了關於家暴的抗辯，用的措辭是呢，因家庭瑣事引發，也就是說不是家暴而且呢，在營銷號和劇組方面呢，後來在宣傳中加了很多新的內容比如包括什麼新婚夜因為一盆洗腳水被毆打之類的說法這些內容呢，在任何判決書和證詞裡面是不存在的，就說不能完全排除這件事的可能性。但是從證據鏈角度來講就說長期家暴按道理就是從證據鏈角度來講是沒有一個呈現的。那我們再來看看這個案件最後的判決和量刑。2009年西安市中院的一審以故意傷害罪致人死亡，判處有期徒刑15年，剝奪政治權利5年。2010年陝西省高院二審維持了原判。這個量刑呢，解釋一下就說這個故意傷害致死，依法可以判處10年以上有期徒刑、無期徒刑或者死刑。判處15年呢，算是在有期徒刑範圍內的頂格處罰。換句話說呢，這個量刑級別本身說明這個法院認定這個案犯的罪這個情節是極為嚴重的而如果真的存在這個家暴防衛的這種情節呢，如果認定了，那按照通常的司法實踐，量刑區間會大幅的下降，3到10年是更常見的結果。偏偏呢，這個案子就判了頂格所以很多網友就分析認為，說明法院沒有認定任何的減輕情節。此後呢，趙小紅在服刑期間2次減刑，2013年減刑了2年，2016年又減刑了1年10個月，2020年6月15號刑滿釋放。剝奪政治權利後來減為了3年執行，至2023年6月正式恢復了政治權利。我們再來看看電影團隊是怎麼說的咱們要理解這個電影團隊他們制作電影的邏輯得把它的制作背景先得從頭捋一下，你就明白了這個項目呢，最早呢是在2018年的前後，由制片人沈芬和導演秦小雨共同啟動的。最初的計劃是做紀錄片秦小雨本人呢，此前是一位詩人和文學的評論家這是他執導的第一部電影就比較慘第一部電影就削弱了這麼大的爭議。當然呢，好處是大家都知道他這個人了，壞處是他知道這個電影估計也沒有上映的希望。根據沈芬在上海首映禮上的說法，是秦小雨先把趙蕭紅的故事講給他聽的。秦導就說說蕭紅自己願意出演，他又很有表演的天賦，也學了很多樂器，我們就想把這個故事呢更加真實樸素、更有力量的呈現，於是就大膽的嘗試了。
我觉得秦小雨呢，你看他首次导演嘛，他你看又是真人本人亲自出演，我觉得这也是很大的一个噱头嘛，是吧？对，但是导演怎么没有去查一下当年的案卷呢？尤其你看网友都在网上可以直接搜到，所以你看后面就没有讲嘛，就是导演是什么艺术背景審核应该查。但咱得说他这个做法是收到效果了，你看在国外获得大奖嘛，跟这个真人本色出演他自己的故事是有直接关系的，就会引起当地的很多的这种议论和报道嘛，所以他获奖肯定在这方面有加持。但是秦小雨呢，他自己在媒体放映场的描述版本呢，就是另一个，就他说他是最初呢是以拍攝紀錄片為由進的監獄啊，就在一次監獄內的文藝匯演上，他看到趙蕭紅上台唱歌，然後表現呢非常出色，於是啊就選中他來主演。項目呢也從紀錄片就轉成了劇情片。原來監獄裡面還有文藝匯演？當然有，對啊。這兩個版本呢，現在就是已經有出入了哈，就是什麼動機、什麼原因來開始啟動這個電影項目。一個呢，就是說因為故事打動了制片人；一個呢，是因為表演能力選中了演員。啊，這兩件事呢，描述起點不太一樣哈。那為什麼會有這種不同的說法呢？那顯然就是制片人和導演嘛，可能都想表現自己在這方面這個故事創作中的一個主導性的力量，我估計是這麼回事兒。然後制片人沈芬的說法是哈，就是這個爭議你看爆發了嘛，然後沈芬呢，他在5月15號就發了一篇長文，標題是我為什麼堅定的支持請趙蕭紅女士來出演自己的真實故事，之後呢又刪除了哈。其實他這篇文章裡的核心立場有這麼幾條，就第一啊，他認為趙蕭紅就是被家暴後失手傷人的，並且說呀，這個家暴呢是公安及法院都認定的事實，白紙黑字寫得清清楚楚。他還問了一個問題，就是說案發當晚，你看趙蕭紅已經上床休息了，丈夫偏要支床，為什麼不讓做了婚禮司儀已經累了一天的這個妻子好好休息，偏要在這個時候就支床呢？哎，這個說法呢，就是已經把這個案發的動機呢，就是說白了就已經跟判決不太一樣了。因為判決書裡這個案發的起因是說趙曉紅因為支床沒有支好，反覆被叫起來，然後後來呢就可能生氣了，然後產生爭執，以及後來引發了血案。第二點啊，他說電影的這個拍攝是得到了司法部的批准和支持的，得到了地方監獄局和女子監獄的大力的協拍。還說啊，如果沒有走完一系列極其嚴格的合規程序，是沒有辦法在監獄進行拍攝的。當然，這個他說的是有道理的哈，就每一步都是在陽光下進行，堂堂正正啊，他這麼寫。第三點就是關於網上的批評聲浪，他的定性是大量有組織的攻擊啊。他認為啊，他指出這些評論裡面有同樣的截圖、同樣的話術，甚至還帶着粗心複製出來的水軍的組織者的 ID。導演秦小雨的說法呢，是他的回應是分散在了幾個不同的場合啊，就是接受採訪啊，或者是一些訪談等等哈。那拼在一起呢，大概是這樣的哈，就是他說自己的創作的初衷是想呈現無名者的處境，就關注啊那些被社會忽視的底層或者普通人。他說在遇到趙曉紅之後，被他的故事深深打動了，認為他的經歷有必要被記錄下來。那我覺得這個是非常正確的哈，就是你看中國社會它有方方面面，不只是高樓大廈，還有很多被忽視的一些角落和細節，這些人物的故事應該被記錄，他們也是這個時代的一部分。對，而且最近幾年我覺得有一些非常優秀的這種現實主義題材的電影啊，對，往往就是感覺就是他們的初衷肯定是展現普通人的這種非常打動人的故事，但最後的結果就是以小博大，票房反而還非常的高。比方說像徐崢不就出演過什麼我不是藥神嗎這種，所以這個導演的這個初衷我覺得是完全可以理解的。尤其又像你說他有意挑選這個真人來出演真事兒，這本身又是一個非常好的賣點啊。但是啊，就是你尤其是你說根據真人真事改編，又讓真人出演，那關於這個真事兒一定要非常的嚴謹，要調查清楚，要認真。然後對於網友的批評呢，那導演的回應是說，他認為這個網友的網絡暴力不亞於家暴啊。這句話其實就讓更多網友就產生了這個不適，就是說拿家暴來比喻網友發表批評意見，而且是一部什麼關於家暴敘事本身就存在真實性爭議的這個電影上，那這個類比本身就顯得格外的扎眼。秦小雨還在一次採訪中提到說，趙曉紅不只是演員，也是這部電影重要的創作者之一啊。那確實啊，因為他真人本人的事情嘛，然後他參與了故事裡的構建，這意味着影片裡那套的家暴敘事啊，應該是他和劇組共同塑造出來的，而並不是導演單方面的一些意願哈。然後我們再來看看網友怎麼說啊。
就這個事兒呢，在網上討論有幾條線是並行的。第一條線就是對電影本身的這個法律質疑，有網友就找出了刑法第54条的這個條文，明確指出趙蕭紅呢在剥夺政治权利期間参与拍攝涉嫌違法。也有人直接给電影局和廣電總局發舉報郵件，然後陝西司法系統呢也收到了大量的舉報，要求核查拍攝的合法性。但是這個我就不太贊同网友这些做法啊，因为其實中國現在電影大家知道嗎？斷崖式的電影票房市場下跌，核心一個原因就是不是說大家不看電影，那不讓拍，管得太嚴了。說白了，這個電影的這種文藝市場啊，應該是再管得寬鬆一點啊，讓創作者呀能夠他有更大的創作空間。其實你只要能拍出好的電影，現實主義題材的好的電影，那都是會非常受到電影市場的歡迎的。本來呢，這個環境因為監管比較嚴嘛，已經讓大家看不到很多有意思的電影了。那你看，你網友你自己還去舉報，那你說你還想看到優秀的題材的現實主義題材的電影嗎？啊，這個不贊同。那第二條線啊，就是關於這個劣跡藝人標準的爭議。內娛呢一直有對劣跡藝人的封殺慣例。那這部電影如果順利過了所有的關的話，那一個故意傷害致死的刑滿釋放人員，不僅出演了電影，還拿了國際獎項。那劣跡藝人呢這條線到底還算不算數？因為在大陸嘛，大家都知道哈，無論是酒駕呀或者吸毒等等啊，這都是劣跡藝人，包括嫖娼。那你一旦有這些行為被抓了之後，那基本上演藝生涯就結束了。還有當時那個說畢業論文抄襲的，什麼不知道知網的那個，好像基本上也半封殺了。對，所以就有網友就問了一個很直接的問題嘛，就是說，哎，那你看劣跡藝人，你看這些人都進去了之後，然後演藝生涯結束了，那你看先當殺人犯，然後再去演電影啊，和先演了電影再當殺人犯，到底哪一種又更符合劣跡藝人的定義啊？啊，那是不是不公平啊？為什麼殺人犯反而能去演電影呢？第三條啊，就是對於海外這個評獎邏輯的質疑。這部電影啊，在西班牙的記者會上，導演關於監控替代管理的那段表述呢，被截圖和廣泛的進行傳播了。有網友就說啊，哎，你看要在西方電影節拿獎，走的那不是說講好中國故事的路啊，得是另外一套啊。還有一條線啊，就是關於受害者家屬的。就整個這場討論啊，就沒有人聽到張博家人的聲音啊。電影裡面婆婆和孩子被拉出來演出了，你看演出了一段和解的故事啊。這段和解呢，恰好成為劇組呢在國際上證明說這個家暴真實性的最有力的證據啊。因為連婆婆都諒解他了呀，連孩子又都接受他了，你說沒有家暴他們會諒解嗎？有分析就認為啊，這個導演從一開始呢，其實就在重塑這些當事人對往事的認知和敘述。還有一句網友說了一句話，很簡短，但是很有分量。他說呀，你可以懺悔，但是呢，不能靠懺悔來賺錢和出名。另一些人提出了一個方向，就是說，既然制片人反覆強調這是真的真實故事，那麼不妨進入法律程序，用電影作為證據，主動啟動翻案的程序。如果電影裡的這個敘述是真實的，那就去翻案；如果翻不了案，那這部電影所講的究竟是一個什麼性質的創作呢？咱得說啊，這個電影當然是可以根據真實事件進行改編哈，這是創作的一個基本權利，是沒有什麼可以爭議的。就是你可以不完全符合這個真實事件，但是呢，這部電影的問題啊，它可不只是改編了，而是這個改編的幅度，它到底有沒有動搖整個事件的根基？這個電影團隊呢，你要說他不知道這個真實的判決內容，我覺得可能性還是挺低的哈。就是說，從編劇到導演到制片，任何一個正規的劇組在投資之前，都應該對核心人物這個案情做盡職的調查呀，這是一個基本的。他們不太可能不知道判決書寫的是故意傷害致人死亡，不可能不知道二審駁回了這個家暴的抗辯。那他們既知道，最後呢還是採用了家暴的這個長期家暴的這個說法。啊，那這給所有的電影投資人一個警醒啊，就是以後根據真實事件改編，那真得是把這個事情的來龍去脈，尤其一些點，得搞得清清楚楚的。還有一個點，你得知道哈，就是說，如果他不用這個長期家暴來作為一個支點的話，這部電影可以說就不存在了，就他沒有什麼可以打動人的東西了。那就是一個在爭吵中激憤之下失手殺害了丈夫的一個妻子。那這麼一個故事呢，這個打動人的魅力就大大下降了。所以
如果它只是一部把案情給虛構化的劇情片呢，如果用了艺名啊，改了地点，模糊了人物，那問題呢也会小很多，爭議也会小很多。但它偏偏这个電影啊，又一再強調真實，然後出品人說這是真實的故事，宣傳材料裡反覆強調根據真實事件改編，主演用的是自己的故事，本人親自出演，連婆婆和孩子啊都親自出演，一邊喊着真實，另外一邊呢講的是跟判決書完全不一樣的一個故事。那故意傷害呢，被認為是反抗家暴，15年的頂格刑期被描述成了受害者維權無路，二審駁回的家暴抗辯變成了電影裡的核心的一個敘事。我覺得就是導演太忽略網友的力量了，忽略了這個輿論的力量，就不想想最近幾年多少人多少事件是在網友這翻車了的。再來看看受害者這邊，這部電影呢在屏幕上也反覆的去講述的版本呢，就是他是一個施暴者啊，他的死呢好像就是一種反抗的結果，然後他家人最終所以原諒了那個殺死他的人。這不管真相如何啊，這個敘事對張博的直系親屬意味着啥呢？對張博本人公不公平呢？那我不知道這個劇組有沒有認真想過這個事兒哈，還是他們根本就沒有意識到這個問題。這件事兒啊，給所有的藝術工作者一個很大的一個警醒，就是說真實確實是有力量的，但是它有力量的前提是它真的真實。本期就講完了，下期再見。下期再見。